高的嘞，上鱼了！哎，终于上鱼了。要想钓多，你就跟着小伟哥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伟哥。夏日炎炎的，能陪你出来钓鱼的，绝对不是因为爱情啊，绝对是因为鱼情。昨天我在那边3点钟过来，那边的鱼口非常好啊，也是听粉丝们说的。我从3点钟过来钓到6点钟，钓了3条，连跑2条啊。昨天线组用小一点，今天跟约了2个钓友啊，在这边填了个位置。我们那边的位置已经被人家坐满了，我们今天在这边看看，今天在这边能不能钓到目标大头啊。都钓完一圈好了，我们现在开饵料。饵料跟昨天还是一样啊，这个是刚刚倒一点那个金满那个天然的浮钓鲢鳙，再加点这个浮钓鲢鳙，还是跟昨天开法是一样的。昨天用的是6+3的线组，搞了1条胖了起来，最后切线切2幅。昨天口非常好，所以今天早上就赶过来了。现在是中午的接近12点钟吧，我们钓了2-3个小时，温度还是太高了，搞2-3个小时应该差不多了。帮朋友要醒聚一下，我们准备干线，今天准备用6+4的线组吧。实在不行就搞6+5。这今年最多的是人，没了。这儿子最多在那边这一盘。开搞啊！今天目标定了2条，昨天跑了2条，把那2条看能不能搞起来啊。往左边走来了。高的嘞，上鱼了！哎，终于上鱼了。刀子不是尖嘴花，牛逼啊！终于上去了，抽了2个小时啊，抽了2个小时给了一口。哎，温度太高了，搞这条应该准备就要收竿了。干的可能会。我插网没吃了，应该没插网吃了。今天的口还算可以啊，隔壁钓友也上了。这个6+4的应该不会切吧？今天，昨天连切2步。这刚夹的一条啊，刚夹的这条聊对面得比手机可低。太多了，不敢干东西。这思维。哪里？
跳得紧紧，跳得紧紧。你再送，你再拖上来，非常真的口啊！哎，哎呀，20多斤，20斤应该差不多17、18斤这个样子，20斤应该有没有？完成任务了。还有一条啊，看看剩一点饵料我搞完了我就回去了，温度太高了，哎，感觉要中暑了。收竿了，现在下午3点半，我们收了，太阳太大了。刚刚我们来了4个人，那边个钓友走了，他说温度太高受不了，我们现在也扛不住了。你看那个太阳根本打不了，这个伞根本打不了，遮不了太阳嘛。我们今天搞了一条，隔壁的钓友也搞了一条，我们现在准备收竿回家了，休息一天，后天再过来试一下。